款花丸幼稚园假水玩盒，有假水、两块海绵，还有一个鸟笼。幼稚园鸟鸣假水率先登场。天蓝色的假水特别的养眼 ，QQ 弹弹，好舒服哦。听听这水声，治愈不咯？把你们的烦恼统统都甩掉。再吹一个大泡泡，送给最可爱的你。海绵宝宝来喽！给我的小宝宝盖一张被子。来尽情的享受一波，这叽叽叽叽的声音像不像鸟叫呀？把你们通通装到鸟笼里，你看我玩的可以不？挺像鸟叫的，加20分。Oh yeah! Nice. 第二题，水上飞。轻功水上飞，我不废，整天想些有的没的，变！哦，原来是水上吹球啊！吹到哪里才可以拿旁边相对应的史莱姆？哦，我一定要拿到最上面的那个星座泥。不错不错，相当自信，加10分。必须的，来了来了，发功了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谢谢。哇，好艰难，过了一球。哦耶，狮子座归我了。小可爱，你们是什么星座的呢？勉强给你加10分吧。这个霸气的狮子座，蓝蓝的，贼好看了，底部还 bling bling 的。玩泥玩泥喽。哎呦，好难打开哦。嗯，真的是粘天粘地粘空气，都玩不了。怎么是化掉的？坑货！最后一题，给木字加一笔变成心字。哇，这么有趣！写出一个加5分。我想到了第一个字，美术的术，给它加一点。还有本来的本，未来的未，芥末的末。嘿。你们知道这两个字怎么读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写的不错，送你一支牛头胶。哇，我还想到其他的，是不是加一笔？说了多少遍了，是